这意味着什么？如果今年这一年每个人都挣到很多钱，一定是资产泡沫，也就是说某一些资产的估值大幅上升了，所以大家觉得挣到了钱，一定是个错觉。从实实在在的往来来看，一定什么？总和是0。那么什么情况下你们各位都能挣到钱呢？就是有一个中央政府说我愿意扩大我的负债，你们挣到的钱加总起来，政府抵消之后，总和如果扩张，那就是我的负债增加了。大家听明白这意思吗？所以你们越加班，你们卷得越厉害，越研发，生产出东西效率越高。假如我作为中央政府不愿意扩大负债的前提下，你们只能带来通缩，你们的商品价格一定是下跌，因为生产更多了。啊，你们要挣到更多钱的前提是我作为中央政府愿意欠更多钱，或者场外就别的国家或者外星人愿意欠你们更多钱，否则是不可能的。所以这里边我们前面出现了一个错配啊，也就中央政府不愿意负债，那谁负债了呢？大家看地方政府，中央政府不愿意干这个事儿，那地方政府被迫，因为他们互相之间有竞争啊。然后呢，居民低福利，就老百姓拼命卷、拼命加班，收入不多，是不是？然后大家挣了点钱还要存起来，哎，整个国家大家看 OECD 国家的平均的福利水平是它自身 GDP 的21.5%，也就是医疗、养老、保险、教育、住房、失业保险等等所有这些东西，社会福利性质的支出，加总起来占到 GDP 21.5%。大家看到这个数据，咱们是多少？6.5%，差15个百分点啊！所以不是差15%，是差15个百分点。我们都知道，你生产出各种商品和服务要挣钱，挣的是谁的钱？是普通农民的钱吗？农民没钱，挣的本质上主要是什么？中产阶级。什么叫中产阶级？就是特别活跃，能挣能花，是吧？花的比挣得多，欠的比挣得多，这个叫中产阶级。全世界谁的中产阶级最多？美国、欧洲、日本。问题来了，我们去看世界历史、世界经济史，中产阶级是由科技进步创造的吗？抱歉，我们看历史会发现，科技进步主要在消灭中产，因为它取代掉你的技能，是吧？什么东西创造了中产？福利体系。从德意志第二帝国俾斯麦开始创建的各种失业保险等等，这一系列的现代福利体系。福利这个词儿在我们中文世界中间是一个负面的词儿。为什么？因为咱们这些人都是新自由主义全球化时代的产物。福利是什么？福利是欧洲社会主义运动的结果。啊，但美国式的自由主义呢是反对那套东西的。现代福利体系创造了巨量中产阶级，中产阶级创造了巨大的市场，能挣能花。特别能消费，是吧？动辄下馆子，动辄旅游，这个消费群体支撑了现代科技的，尤其消费科技的进步，产业的发展啊。那以前我们靠的什么？我们出口，出口给谁啊？不是出口给美国的穷人，出口的其实就是美洲的中产阶级。所以为什么全世界除了美洲之外，全世界非美洲、非中国的全世界50几亿人，他们能够消费的进口中国的商品，其实以前大家看数据非常少。你会非常惊讶，那10亿人消费那么多，那50亿人消费那么少，为什么？什么原因啊？是那个10亿人里边1半是中产，5亿中产。所以日本人当年有一句口号叫“1亿种中流”啊，就是1亿中产阶级。他2亿人口的1亿中产阶级。美国以前也是说我是一个什么保护型社会，或者是橄榄型社会，是吧？看你们怎么描述。橄榄型社会就中间肚子大，中产多嘛，能消费。现在怎么样？他们的中产也在萎缩，他们的中产甚至还反华，不愿意买咱们东西了，不愿意扶持咱们的华为崛起。我们去放眼全世界外围地区，抱歉，外围地区人数很多，50多亿人，全是穷人，他们没多少中产，那怎么办？现在一个解决办法就是想办法把我们的中产规模从现在的，你不管用什么标准吧，你说中等收入群体3亿是吧？中产阶级规模1亿啊，你把它往外扩张，怎么办？福利体系啊，所以大家不要再一听到福利体系，一听到共同富裕，立刻起一身鸡皮疙瘩，总觉得好像又要劫富济贫，不是的，不是的啊！我们去看世界史，人家当年崛起的过程中，德国搞了福利体系。德国有没有衰落？德国产业有没有衰落？没有啊！德国人当年压倒英国人靠的什么？就是靠高质量发展，靠大规模研发，靠国内老百姓买得起它的自身的先进的工业制成品啊。那么历史根源和未来改革，我们今天刚才说的这些困难哪来的？为什么大家感觉说我们的宏观经济是吧？微观产业上大家卷得很厉害，我们的技术进步非常快，现在连芯片都能解决了，电动汽车能够反超人家了，那为什么宏观上不行？啊，这个我的一个朋友。这个6月份的时候，我在辽宁大学政治经济学的论坛上，我提出了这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我们在产业上正在全球攻城略地，人家原本几十年来、半个世纪来，欧洲人、日本人看家的买卖，比如说汽车，比如说芯片，看家的买卖正在被我们给抢下来。可问题是，放眼国内，我们的确存在各种经济困难，比如说年轻人失业率居高不下，比如说消费增长乏率，比如说经济徘徊在通缩边缘。
为什么宏观和产业之间产生了如此巨大的矛盾？这问题在哪里？经济学界有人把我的这个问题啊概括为狄东升之问。我不在场，他们开会的时候辩论我提的这个问题。那我的回答是什么？也就是什么东西把我们宏观经济的脖子给卡住了？那我认为2个东西。第一，就是当年92年之后那一轮的改革中间，我们出了2个东西啊，所以当时是很必要的。一个叫分税制改革，就财权主要归中央，花钱的责任主要压到地方。所以中央财政非常健康，刚才讲了，既无内债又外债。然后呢，越往基层越哭爹叫娘，没钱，但是花钱责任很多。第二个，央行禁止买国债，这是90年代的当时改的这个人民银行法啊，人民银行法里边明确规定，人民银行不能买自己的国债。但是他继续买国债，买谁的？买美国国债。人民银行底下有外管局，外管局买美国国债，不允许买中国国债。其实换言之，这里边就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啊？人民币的铸币税给了谁？有没有给中央政府？然后中央政府转移支付给地方政府？没有，给了谁了？帮美国度过他的困难。所以这里边其实是个交易，是吧？你带我工业化，你买我商品嘛，带我工业化，我帮你在财务上实现这个输送。那现在问题是，你既然不买我的华为，打压我的芯片，那你也别怪我不义，我跟你在那个层面上，我要跟你脱钩。那所以现在下边的看点啊，2个事儿。第一个，中央地方财权事权的再分配。也就是说，中央应该承担更多花钱的责任，比如说全国居民的福利体系应该由中央政府来建，是吧？因为中央政府的它融资成本只有2%多，所以应该由这个中央政府以2%的利息向世界融资，所以一定是以人民币融资啊，前提一定是人民币，是吧？哎，你不能用美元。美元就是利率再便宜，日元利率是负的，欧元利率是负的，我也绝不能用它来定价我的债务。为什么？因为那个利率的掌控权、印钞票的权利在他们手里，明白吗？我脖子上这根是个活扣，现在是松的，很便宜，很舒服。他一勒，我就得被卡脖子，那不行的啊。第二个，拿这个钱来干嘛？帮地方政府松绑啊，这是第一个看点。近期我们要看这个力度、这个方向力度多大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人民银行法必须要修改，那这个修改的力度，也就是说，我们的央行扩张资产负债表能不能买自己的国债？一旦这个东西突破，许多人担心说：“呀，这个东西突破了会不会通胀啊？”大家想想，我们现在什么？我们现在是全世界最大的生产国，卷得最厉害的地方，全世界最大的供应链在我们这儿，而且技术还在进步提升。我们的商品现在价格是在下跌，是不是？啊，这种时候你担心什么通胀？你央行扩张资产负债表买入国债的力度，你就看的就像和面一样，水多了加面，面多加水。你只要眼睛瞄着通胀别飙上去，你就继续放水就行了，是吧？一旦通胀起来，你就是控制一下节奏啊，踩刹车，是吧？这是2个看点啊。确切讲，就今年我们要关注的就是这2个。什么时候这2个东西突破，未来中国经济的增速无可限量。我认为啊，以人民为中心的时代，应该看到什么样的改革，是吧？或者说对在座企业家校长们来讲。共同富裕的时代，以人民为中心的时代，对谁微笑？啊，谁能够抓住机遇？12年之前啊，也就是新时代之前，是吧？我们称之为，比如说最典型的人民币汇率，美国人说你整天低估啊，然后呢出口驱动，这个过程中补贴了外国消费者，补贴了外国央行，补贴了外国资本，这个过程中以经济建设为中心，实践中资本得到高度的优待，啊，有许多本来不够格做企业的人，由于获得了各种优待，他也可以做企业家了，啊，没有到跟李健老师学习过的人，居然也可以挣到钱。是吧？很多人觉得是自己本事啊，他不会觉得自己是踩在了时代的风口上。但其实你要知道，比如说1980年代、90年代出口大户挣到很多钱的那批，是吧？最早批企业家不就做出口吗？是他自己的本事比菲律宾的竞争者、比印度尼西亚的竞争者、比马来西亚竞争者强吗？是吗？不是啊！你真正看政策时，你会发现，在90年代，人民币汇率噼里啪啦爆贬，是不是？90年1月1号那一天，一夜之间贬35%，这意味着你的商品一下子就比什么东南亚的竞争者便宜出这么多。那汇率大幅贬值就帮助了你，但是这个代价谁承担的？大家看看90年代前期的80年代、90年代前期通胀率怎么样？明白吗？许多早期的企业家的成功，你以为是自己努力的结果，其实是一个时代的国运，是时代的浪潮把你推到这儿来了。那这个过程中，我们给外资提供了超国民待遇来招商引资，是吧？有巨额的双顺差，巨额的外汇储备，地域上失衡。今天我们在上海，我也是江苏人，坦率地讲，我们江浙一带的以及广东珠三角、长三角这2个区域的这些成功的企业家群体，即便你不是做出口的，你做地产的，你做其他的服务业的，我要讲，在很大程度上你获益于什么？就刚才说的这种模式，这2个地方繁荣了。
那么原本相对先进的北方的一些工业化重镇可能就因此而衰落了，这就是代价。天底下没有只有好处没有代价的事情，这里边就产生了一个再分配效应。美国国内，美国整体上融入全球化，中美共生，它也有巨大的收益，但这个收益它给谁了？给了华尔街，没有给受损的老百姓。所以今天美国老百姓造反，我们选出特朗普来反对全球化。中国做的比较好，我们推出了大规模的力度去振兴大西北，要繁荣东北，是不是啊？当然这个力度效果怎么样，我们再说。在这个大时代，总之我们对相对受损者会进行系统性的补偿。所以到今天，中国人仍然总体上非常支持开放，原因就在我们家里边再分配比美国人做得好一点点啊。但未来是什么？我们要高工资、高福利、共同富裕、高汇率、贸易均衡略有逆差，是吧？对外要输出资本，主动输出资本，内循环为主，上循环，创造中高端就业，就要让我们的孩子能够有体面收入啊。所以今天我们说年轻人失业率高，原先我也忧心忡忡，后来我意识到一个问题，我看了我自己家孩子，看了我身边的这些孩子，我就意识到，未必是坏事儿。什么原因啊？不是说厂子里不招人了。不是说服务业不招人了，是不是？其实什么呢？是现代生长起来的中产阶级家庭的孩子，觉得我的人生不应该在那儿打螺丝，不应该在那儿擦桌子，那些玩意儿可以由机器人去干，我要干更有意义的活儿。但问题是，我们的转型，中产阶级的规模扩张，这个速度跟不上新增的劳动力、高端劳动力供给的速度，所以就出现了一种结构性的什么？他宁愿在家待业。有的人说我在家乖乖的伺候父母，不搞创业，是吧？最大的孝顺就是不创业。啊，这是现在这些孩子一种说法啊，有没有道理？也不是没道理。什么时候他们可以创业？就刚才我讲了，这种转型就是从一个状态、一种均衡跃迁到另一种均衡的时候，这批孩子，你别看他现在在家里边乖乖的吃爹吃妈的是吧？他至少不给你赔钱吧？啊，那么等到这国内消费市场兴旺起来的时候，他们的机会就来了，啊，他们的机会就来了。哟，抱歉，我讲的时间有点长哈，这个简单说说新增长空间啊。中国见顶论，好，谢谢啊。中国见顶论，这是美国、欧洲的媒体最近在贩卖的一种谬论啊。他们说这个中国经济 GDP 见顶了，中国对美国的追赶已经见顶了，中国颓势一线啊。甚至有的人很嚣张地说，下边我们不是管理中国的崛起，下边我们要管理中国的衰落。所以一个大国在衰落过程中是危险的，要铤而走险的。所以我们要管理中国的衰落了。所以这种谬论啊，大家看这个图。这个图100%看到吗？这个100是谁啊？100就是美国，其他经济体相对美国的经济规模的波动啊。首先我们看上边这两条线，在100附近来回波动，这就是欧洲，是吧？你如果欧元区呢，就下这个第二条线是吧？从上往下数第二条线就欧元区，你会发现欧洲人的加在一起是吧？一堆的大大小小的舢板拼在一起，假装个航母，它相对于美国 GDP， 有时候能赶上美国，但多数时候是低于美国，平均值大约是美国的80%左右。啊，现在处于历史的相对低的位置，是吧？所以下边如果欧元反弹，欧洲经济反弹也很正常；俄乌冲突一结束，欧洲经济反弹也很正常啊。当然，能不能反弹呢，就要看它在汽车产业上是不是被我们消灭。如果它汽车产业被我们的电动车给彻底打败的话，那抱歉，我估计反弹有乏力了，是吧？彻底破位下行。然后我们看到前边这个地方短的这条线啊，就没多久就断了。这是谁啊？苏联。苏联最高峰的时候，在70年代和80年代初的时候，用可比较的规模，它不算 GDP 啊，苏联算其他的这个统计值，它的经济规模约等于美国的40%多。所以你想，你是美国经济40%多，然后你要养了一堆穷兄弟，然后你跟美帝国去对抗，是吧？然后你那个阵营里边原本的老二还被你亲自赶走了，你想这苏联能不能扛得住，是吧？好。现在就是美国的彻底一个零头了，俄罗斯。然后中间这个高高的隆起又噼里啪啦掉下去，这个像富士山一样的国家是谁啊？日本。日本的经济规模在1995年的时候来到了峰值，曾经达到过美国经济的70%，曾经达到过70%。然后现在又只剩下一个零头了。好，现在这条崛起的曲线谁啊？是中国。但注意，大家看到这儿，2021年，中国经济规模约等于美国经济规模的75%左右。但是今年我听有专门搞计量的。估计说我们经济规模啊，考虑到现在的汇率，考虑到今年的这个经济增速，两边的经济增速，而且考虑到我们的通胀，所以这里边双方的通胀，统计的时候通胀是也算进去的啊。我们的经济规模可能是美国经济规模的70%以下了，啊，所以看着这个曲线的变化，美国的评论者、美国的这些政客们非常高兴，说，哎，中国的威胁似乎啊乏力了，是不是？那我们要什么？他们下边要宜将生勇追穷寇了啊。那实际上在我看来，这种是非常肤浅的看法啊！中国经济远未见顶，我认为中国经济远未见顶啊！我们的崛起路径现在只不过是什么？即将创新高，即将冲破这个乌云盖顶，太阳升起来突破这个乌云的时候，这个过程中会有一个短暂的什么
光芒的消失啊，它其实是个叙事，就跟那个股票创新高之前都要在什么前期高点底下要盘横叙事啊，现在是在叙事。为什么？首先我们看中国人能力，中国人的能力肯定不比美国差，也不比欧洲人差，也不比日本人差。我们刚才中午吃饭的时候，这个宋会长说了，以前他那代人看美日欧的时候有一个向斜向方看的这个态度，是不是啊？但今天的90后、00后再看西方是平视的了啊，至少目前还好啊，还没有藐视他们，但现在是平视啊，现在平视。将来有一天再过个30年，如果彻底藐视人家，那个时候我们要反省了，我们别自大，是不是？但是至少我们有把握，我们的孩子不比他们的孩子差吧？第二，也就是智商啊，基本的智商、基本的能力不比他差吧？第二，中国人的不但智商不低，而且我们学习比他努力。而且我们培养的学生中间，理工科的为主，啊，学这种人文的，是吧？像我这种白活的，是吧？比例比较低，啊，这个是真的创造财富的人，是吧？能力结构，培养的人才结构比他们好。更加重要的是什么呢？还比他还勤奋，是吧？我们99里拼命卷啊！你看看欧洲人、日本人的孩子现在怎么样？我以前年轻的时候也受到过宣传，以为日本的孩子培养的多好多好，直到我跟团中央的团去日本内阁府邀请的，从北到南转了一圈，跟日本青年人交流，把我吓一跳。我的感受是，我们白天跟这个日本青年每天探讨完，回到那个酒店里边，我们探讨一个话题：这个日本人是不是故意搞迷魂阵来迷惑我们，让我们轻视他们？啊，我们接触到的日本年轻人怎么都这样？后来我们这个团里边有一位中方代表，这小伙子呢，他是日语节目的主持人，但是呢，他是初中阶段、高中阶段，就是他的成长过程有那么几年就是在日本长大的，所以他虽然半个日本人，他对日本很了解。他说：“各位，你们不用担心。”说你们今天接触到的就叫做平成废物，就整个平成时代，日本人学了美国的自由主义教育之后培养出来的年轻人就是这个样子啊，他们就是实事求是，给大家展现了真实的风貌啊。所以换言之，我们的年轻人到现在啊，至少还有很大一部分是能够吃苦耐劳的啊，另外一部分养尊处优的可能有点问题，但是还有很大一部分是吧？穷人家的孩子考上学校的啊，那还是不错的。我们的产业升级和技术突破是吧？这儿我专门放了华为是吧？这个是很提气。当然也有人现在心里感到惴惴不安，说是不是又把美国打草惊蛇了啊？在我看来啊，你已经打草惊蛇很多回了，也不差这一回是吧？电动汽车正在冲击欧洲、日本人的心理啊，其实还没真正冲击到它的市场，但是心理上已经冲击很大了。你就这么想，美日欧加总在一起，即便他们很团结，一共就10亿人不到吧？平均智商不如我们吧，也不如我们拼吧，培养的工程师也不如我们多吧。他们何德何能？他们的人均 GDP 是好几倍。你说差几十，说你家祖上有钱是吧？给你还留了些钱，我家祖上没钱，所以我拼了几十年，我现在还跟你有那么几十差距，可以理解。你我都是人，我比你加班多，我比你储蓄还多。现在资本积累，其实我们比他资本积累高啊。那何德何能？他的收入是我几倍啊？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所以你说中国经济增长见顶了，在逻辑上说不通，明白吗？就是真实的经济规模，你美国人能平均干的事情，我中国人也都能干。你我本事是差不多的，那么我们的经济规模应该是我人口比你多好几倍嘛，那我经济规模应该比你大个2倍以上，很正常吧？但现在是居然只有它的70%啊。那么华为的芯片、电动汽车是吧？还有包括新能源技术啊、人工智能方面，我们都在追赶，甚至局部反超啊。许多方面追赶，还有一些方面反超。这些所谓卡不着的东西，皇冠上的明珠是吧？正在一个个摘下啊。那么内部增长空间，债务结构优化驱动的共同富裕，这就刚才我讲的，中央政府多届在帮地方政府这个松绑，以彼之道还施彼身啊，用魔法打败魔法，就是扩大国债的需求。所以这里边有一个前提，就整个货币体系只要还是没有硬毛的，在这样一个游戏规则之下，我们是可以学美国，适当的扩大国债，然后呢给地方债呢松绑，也就是整个家庭里边这个老娘啊信用特别好，管钱的钱又多，她借债只要2.多%的利息，孩子孙子辈儿信用不好，借的就是高利贷10%几，刚才我讲过了，有的个别的特殊情况达到30%啊。那么最终他还不起的时候，是不是老娘还得拿出压箱底钱帮这个孙子还债？那你不如早一点就给他，你来出面借债，然后把他管好不就行了吗？你不要等他被高利贷追杀的时候再掏腰包给他解救了，是吧？双车制，啊，美国搞双车制，以前我们否定它，那你要注意，在无毛货币体系之下，它那个东西是一个正确的解法。以前我们瞧不起，我们的教科书上都写双车制臭名卓著。注意了，你去看看1971年之前美国搞双车制吗？没有，每年就是贸易顺差，啊。但是71年之后，长年累月的借债，长年累月进口，为什么？是因为他自己把这个游戏的设置啊给改过来了，而我们不懂，其他国家不懂。
刚才我讲到的阿德莱·斯蒂文森参议员带领小平同志参观美国国会的、参观这个华盛顿的第4代政治家，没有学过经济学，没有学过经济学。我去他家做客的时候，我就跟他就是聊起我的研究专业，我就讲起这个，我说你们货币啊怎么回事儿？结果他接过话茬，侃侃而谈，把这个事儿说得特别明白。哎，我说您怎么懂啊？19岁他参加海军陆战队，打了这个半辈子仗，然后做国会议员，是吧？我说你怎么懂啊？他说你听说过美国财长1971年说的那句名言吗？从现在开始，美元是我的钱，我的货币，但是你们的问题。他说那句话是在国会说的，我自己就是参议院的相关委员会的副主席，啊，所以他们是亲历者，他们特别明白自己到底在干啥啊。那么，如果我们也干这事儿，注意前提还要强调一个前提，只要全球货币继续是无毛的，我们就也要干这事儿，帮助地方政府、各级国有企业从高息债务中解套出来，而且要为年轻人发福利。咱们这些年龄，中年、老年算了，是吧？你能够活什么样的生活水平，我们靠自己奋斗。下一代，你要给他适当的补贴，为什么？钱发给咱们这样的中老年人，全存起来了，不消费；发给年轻人，你给他发1000，他消费2000，是吧？要的就是这个回旋镖效应。因为他消费的越多，回来他消费这个过程啊，这不拉动在座各位生产吗？所以大家注意啊，千万别听下边说共同富裕，他一开始觉得政府是不是要收我钱袋子了？相信我，不会再搞劫富济贫，啊，移民脱籍税，你想跑，那你该交税交税，是吧？遗产赠与税，是吧？甚至有一部分资产税，这该收，啊，这是国际惯例。但是从富人身上收来的钱去补贴穷人，根本不够，不在一个数量级上。啊，劫富无法济贫，济贫靠什么？就刚才讲了，无毛货币体系的前提下，那个钱是哪来的？是中央政府的负债扩张出来的啊。所以一旦搞共同富裕，大家想象你们自己各自对号入座，你的买卖能否从年轻人增量的或者巨大的说这个中产阶级规模从现在的基础上翻3倍？你的消费量、你的销售额要扩大多少？你想象一下，现在你月收入在4000、5000块钱这批年轻人，一旦他们的工资涨到1万以上，为什么给他发钱了嘛？你工资再低，他就不来给你干活了嘛？那你只有高薪才能找到人，是吧？当他们的收入水平往上翻1倍的时候，甚至翻2倍的时候，他们会增加哪些消费？是不是？是不是去洗脚？啊，有可能啊，有可能是吧？以后你招员工，抱歉，你现在的模式，你招员工，这几千块钱恐怕招不来了啊，所以你会要从事比如说发展一点机器人捏脚，是不是？是不是可以啊？你今天的员工可能以后变成你的客户啊。那么外部增长空间，金砖货币带动发展中国家这个市场扩张，新的国际货币的购买力应该锚住一揽子货币的加权平均价，帮助世界货币体系重拾一锚，为美西方国家重新建立财政约束。所以刚才我说的那个是内循环，是不是？给年轻人发钱是内循环，但是如果说进攻不是去做大这一蛋糕，而是摧毁掉我的对手。注意啊，这个对手当年是我们的朋友，是我们的老师，是不是？教我们怎么反。但今天你不仁，我也不义。如果说要进一步双方对抗，双方要别苗头，那怎么办？我帮你改规则。这个无毛货币一旦变成有毛货币，对不起，你欠的33万亿美元可就真的是债了，那就是黄金，那就是白银，那就是变成粮食，是不是？铁矿石油啊，铝铜，真真实实在在拿东西吧。这时候就麻烦了。它自身的重量完全足以把它自己压垮啊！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每一个美国年轻人一生下来，他一辈子就要承担的原罪，要替祖先还33万亿美元的原罪。你想想他的孩子怎么办啊？是不是我这招用了之后，他是不是要跟咱们拼命啊？核大战啊？真有可能的啊！当然我们是不怕斗争，是吧？这个敢于斗争，善于斗争啊！拿这个东西其实也是一个金融核武器，就你把我逼急了。我帮你把这个穹顶、这个大木上的这个拦腰这么一大块取走，你自身的重量足以压塌你自己啊。那么，总之我们要给他拿拢，是吧？要给他重新建立财政硬约束啊！你不可能再说你应对疫情这个没本事，我直接印钱发钱就行了，是吧？抱歉，以后不可能有这招了。第二，新货币体系能更好响应实体经济的货币需求，保证货币供给量真正与实体经济的需求紧密挂钩，因为它本身就是真实的商品啊。第三，新体系之下，铸币税全球共享。刚才我讲了。我们搞出口的，你会发现50亿人的总消费远比不上10亿人的消费，这个世界是不是极其不公平啊？它背后原因是何在啊？是因为那10亿人可以印钞票，而那50亿人没资格印钞票。那以后我们把这个铸币税的分配逻辑变了之后，那50亿人啊，虽然总体上还是不如那10亿人能花，平均下来，但是这个相对的份额就不一样了。那这时候我中国华为的手机出口到，比如说巴西，比如说南非，比如说俄罗斯。他为什么必须买？原因很简单，你参加了我这个局，
我是群主，规则我来定。你想把你的铁矿、石油、煤炭、天然气卖给我，你想互相之间要进行转移支付，进行这个资金往来，整个游戏是我主导的这个圈子，你不能排挤我的华为，啊，你不能打压我的华为，你不能歧视我的产品，啊，就这个原理。所以这个过程中，中国的内循环老百姓有钱了，外循环是什么？是穷兄弟们也有钱了。当然，穷兄弟们不可能像中国一样有钱，但是相对于原先他会变有钱。而这个过程中，我们的出口那附加值是不一样的。再回顾一下，改开时期早期是出口制造业，你能生产出服装、鞋袜、箱包卖出去就是钱。城市化时代是什么？地产、基建、原料，做矿的、做房地产的，是吧？做基建的、做工程项目的就能挣到钱。啊，我相信在座各位许多人，是吧？尤其年长一点的，都是从那个时代走过来的。各个地方的首富是不是前后有换代啊？就是这样的，是吧？逆全球化时代，08年之后，我这边没有放统计指标。08年之后，其实按照某些指标的显示，逆全球化时代已经开始了，只不过早期我们意识不到、感受不到而已啊。那么08年之后，其实什么人崛起啊？本土替代，啊，最典型的就是后危机时代。你如果做芯片的，是不是？你或者你做这个，就原本是进口的，比如说进口的医疗设备，你自己能够生产出来，你的公司现在是不是就可以上市啊？做芯片的，比如我一个好朋友，他过去这几年4年里边，他投资的公司中间上市的有30几家，全部都是干芯片行业的啊。为什么呀？这就是风口啊！逆全球化时代，你需要补短板，原本被卡脖的东西你能解决，那你就能发财。那么在下边，共同富裕时代，或者说中国重回世界舞台中心的时代啊，这个新时代，大消费、大服务，是吧？大品牌。这个过程中，我们会大浪淘沙。今天我早上有朋友跟我说这个箱包行业。现在是不是？你比如说一部分发展中国家，比如说埃及，人家发给我说，埃及市场上生产的箱包现在不再是中国产的了，哪产的？土耳其产的。然后这位朋友很悲观，说怎么办呀？我说什么人正在杀死中国的箱包出口行业？什么人杀的？是土耳其人吗？是埃及人吗？不买咱们东西了？是美国人吗？都不是，是什么？是中国的高科技产业，中国的芯片产业，中国的电动汽车产业，中国在这些领域崛起。他把各种要素价格抬高了，尤其把人民币的汇率弄强了，而其他国家的货币汇率长期走低。土耳其人会发现自己做箱包比你中国、浙江、广东人更适合做箱包。大家注意，什么叫企业家啊？不是说我能做个箱包我就叫企业家。此一时彼一时，你能带领中国的年轻人，你手下的员工，在世界市场上充分竞争中能够找到一个适应中国在其中的分工地位的那个买卖，然后做到最棒，你才叫企业家。你不能说我就会做箱包，我就会做鞋子，啊，别的我不会，我也不想学，是吧？中国政府你必须把人民币汇率打下来，你必须把环境标准降下来，你必须把工人工资给压下来，否则我就要破产。大家注意啊，如果你是这样一种心态，你跟当年东北下岗的职工心态有任何区别吗？是不是一个想法？就要求别人帮你，啊，事事如棋，急急行，是吧？我们这个世界在变，国家内部也在变。这个过程中会产生巨大的再分配效应，一部分人新的会有成功者，老的成功者会成为什么受损者。这个过程中，什么叫企业家？其实就是不断的识变、求变啊、应变啊。所以呢，这个过程中，我认为，刚才讲过了，是吧？本土品牌、本土标准、本土资本走向全球，注意，不再是走向美日欧，因为什么？他不欢迎你，他要打压防范你。比如说中国电动汽车，大家别看它现在跑到欧洲去开展开得好，我不认为中国电动汽车能够在欧洲卖得多火，不会的。为什么？它不能把自己饭碗给砸了，它不能自杀吧？是不是？但是我们的电动车一定会在许多发展中国家，随着我们帮他们把这个电网铺过去，是不是？这个充电站铺过去，就能够打开空间。啊，随着他们的中产的成长，我们有巨大的空间。所以你在整个全世界蛋糕中间是越切越大的啊。那么中国输出的元素将包括品牌、中国品牌、中国资本、中国技术、中国标准。中国的货币，这个货币未必是人民币，因为如果我们大幅输出人民币之后，也会像美国当年输出美元之后导致空心化。但我们可以输出什么？一个共同货币，金砖币，啊，或者上合币，是吧？就如同德国塑造了欧元之后，德国制造业有没有受损？没有受损，一个原理啊。然后还有一个什么？审美。我看到现在中国年轻人跑到海外，喜欢在海外街头弹中国的扬琴，是不是？还有什么？穿马面裙，是吧？这就是文化的自信，文明的自信。这个过程中不再会认为高鼻梁这个尖下巴是美，因为那个高鼻梁尖下巴其实就是我们东亚人失去了自信之后
才出现的新的审美，啊，那么以后我们将以我们自己更加防风的眼睛，是不是为自豪？啊，真的是这样啊，这就是审美嘛。那你就看韩国人崛起之后，是不是韩流？我从小长小眼睛，然后从小被人瞧不起，这孩子眼睛真小，是吧？直到韩流起来之后，大家觉得狄老师你不那么丑，是吧？这原理就来了。将来大家你会想象吗？世界各国人大家都说这个皮肤啊，还是要带点黄色比较好，是不是？这个然后要学习说这个亚洲人可以蹲，其他民族、其他种族蹲不了，所以他们有个词叫 Asian Squat， 就亚洲蹲。高贵的标志就是能够做亚洲蹲，啊，完全有可能啊。大家都是慕强的，所以这个过程中会有审美的变化、价值观的变化。当然，我们不会把自己的审美和价值观强加到别人身上，是吧？各美其美。但是，随着中国重新走回世界舞台中央，我们必然会迎来这样一个新的时代。好，谢谢大家，超时了，对不起啊。